干燥粗糙，缺乏风味，平淡如同嚼蜡，是大多数人不喜欢鸡胸肉的原因。但鸡胸肉有着极高的蛋白质含量和极低的脂肪，而且价格低廉，几乎是日常生活中最健康优质的蛋白质来源。今天我们就来研究一下如何让缺乏风味的鸡胸肉变得更好吃。首先确定一下制作出完美鸡胸肉的3个目标：一是软嫩多汁，一口咬到嘴里就会爆出鲜美的肉汁；二是要有足够的风味，就是属于鸡肉特有的肉香味和鲜味；三是烹饪方法不复杂，人人都可以轻松做出的完美鸡胸肉。要实现这3个目标，我们需要先深入研究一下盐作为最常用的调料，除了为食物增加咸味、补充人体的电解质之外，盐在烹饪中还可以做到更多。氯化钠一旦进入水中，钠和氯之间形成的离子键就会断开，分解成带正电荷的钠离子和带负电荷的氯离子。这2种微小的粒子可以快速地穿透肌肉组织，其中钠离子负责提供咸味，而带负电的氯离子则会附着在肌纤维的表面，只要给它一段时间，氯离子就会慢慢推动肌纤维上的粒子，使之疏离、膨胀，变得松软，并容纳更多的水分进入，使鸡肉更多汁，从而帮我们完成完美鸡胸肉的第1个目标：软嫩多汁。从味觉来分析，蛋白质对应的是我们味觉中的鲜味的来源。鸡胸肉有着极高的蛋白含量，但是我们的味觉无法直接从蛋白质品尝到鲜味，而只能从蛋白质分解出的氨基酸以及释放出的核苷酸中品尝到鲜味。所以想让鸡胸肉变得更鲜，就得想办法让它的一部分蛋白质分解掉，而长时间的盐水浸泡会使蛋白质发生盐溶现象，鸡肉中的一部分蛋白质就会水解，释放出的游离氨基酸和核苷酸能带来丰富的鲜味和风味。这也是火腿、腊肉、香肠、皮蛋这些长时间腌制的食物，在不添加味精的前提下，也能具有非常诱人的鲜味的原因。它们在漫长的腌制过程中也发生了类似的现象。有了丰富的游离氨基酸，再加入一些苯味磷。苯味磷是一种糯米酿造的日式甜酒，酿造过程中会产生一些葡萄糖和麦芽糖。这2种糖都属于典型的还原糖，在适宜的温度条件下，会和这些游离氨基酸发生丰富的美拉德反应，产生更多的香味物质。蔗糖则不行，因为它不是还原糖。如果没有苯味磷，你也可以选择添加一些蜂蜜。蜂蜜主要是由葡萄糖和果糖组成，它们也都属于还原糖。同时，肉类蛋白质会分解出一些含硫的氨基酸，比如胱氨酸，在美拉德反应中会产生一些含硫的化合物，是所谓的肉香味的重要来源之一。这也是为什么在烹饪肉制品的时候，放入一些大蒜或者洋葱会让肉香味更加浓郁的原因，因为大蒜和洋葱当中也含有丰富的硫化物。到此，我们实现了完美鸡胸肉的第2个目标：鸡肉特有的肉香味和鲜味。补充一点，我用的鸡胸肉是超市里最常见的肥大的肉鸡鸡胸，特点就是毫无风味可言，但在科学烹饪的手法下，它将释放出超越土鸡鸡胸肉的鲜味和香味。对于具体的制作过程，主要分腌制和煎烤2步。非常简单，有固定的腌制时间、烹饪时间和烹饪的温度，再根据鸡胸肉的大小稍作调整，任何人都可以做出完美的鸡胸肉。接下来我会全过程操作一遍。第1步，腌制。这是1000克鸡胸肉，再准备1000克水，以鸡胸肉加水的合计重量加入4/1000的盐，也就是8克，再加入20克苯味磷，搅拌。经过计算，这个比例加上肉类天然自带的0.1%到0.15%的含盐量，总盐浓度接近0.1摩尔的点心盐蓉浓度，又不至于会咸。这样其实已经可以达到鲜嫩多汁的效果。不过你还可以加入一些自己喜欢的香料来增加风味。我选择加入了一些花椒、月桂叶、葱和几支迷迭香。需要稍微长一点的腌制时间，最好在6小时以上。好处是可以一次多做一些，在冰箱里保存3天没有问题。这种做法很适合鸡胸肉、里脊肉这类高蛋白、低脂肪、缺少风味的瘦肉。鸡肉表面的水分一定要擦干，否则无法达到美拉德反应所需要的温度。第2步，煎烤。整个过程只需要1只平底锅和1个空气炸锅。再准备一点大蒜和1支迷迭香。
出锅后需要醒肉5到10分钟。醒肉的目的是因为烹饪过程中外层鸡肉的温度比较高，会有比较大的收缩，将肉汁都挤到了肉的内部。醒肉的过程会让肉内部的温度逐步平均，肉汁也会重新均匀地分布回整块肉。